說過的謊，為何仍然怕見光？太多的感覺，更多束縛，怕捨不得，故意扮善忘。在這晚有點不安，沉迷浪漫，但受傷中經過，不知怎去講。你的直覺反射我的幻覺，這模樣，這形象，這處境，這角色方向，跟你誠實了。這暫緩是有需要，也許共你很入戲，可是什麼都不是。我們什麼都不是，沒能力承受了，寧願執迷苦笑，沉醉被誰忘掉？究竟是我很像你，抑或什麼都不是？有時是，有時什麼都不是，沒能力留住你，來抱着，來背着，尋找可放手的勇氣。你的直覺反射我的幻覺，這模樣，這形象，這處境，這角色真相，可以誠實了。這暫緩是有必要，也許共你很入戲，可是什麼都不是。我明白，我們什麼都不是，沒能力承受了，寧願執迷苦笑，唯有跟苦逃掉。究竟是我很像你，抑或什麼都不是？我承認我們什麼都不是，沒名字成就你，來抱着，來背着，而我並無舊約。It's hard to accept that this feeling I feel, it's worth hiding. Out of mind, out of sight, it's controlling. Slipping over these lines, I'm falling behind. Countless tries for this hurting tonight. I've fallen behind, but I'm hoping you'll find mine. Goodbye. 耶！哇，好聽啊！有冇死唔斷你啊？係啦，就係呢啲腔啦。你諗下，如果我用翻嗰個腔嚟唱，我已經變咗有少少唔似佢哋噶啦。我淨係諗究竟係唔係啫？咩都唔係。其實大家聽完覺得呢首歌講咩㗎？乜嘢都話唔係。我哋什麼都不是。